宗串通了梁山贼寇，留下他们必有后患，不如就地先斩喽，然后禀报东京请功，否则夜长梦多啊。好，我现在就下令出斩，你去做监斩官。还是那句话，大人请功时千万别忘了替小人说一句啊。哎呀，现在是什么时候，哪里还顾得上这些啊。哎，张春哥，上岸来说话。怎么，哥哥还要打呀？那就到水里去吧。哎呀，我有急事找你。什么事儿让哥哥急成这副模样？我两个哥哥犯了大事，若不去救便死到临头了啊。哥哥说如何去营救？我正要找你商量呢。找我？这我……你若犹豫不便。哎，哥哥误会了，我是说就凭你我如何救的两位哥哥。这个，哎，我有个兄弟叫混江龙李俊，还有前面穆家庄穆春穆虎二兄弟也与我生死之交，还有病大虫薛勇，还有……那要等到几时？蔡九已下令处斩我哥哥了。那正好劫他的法场。我黄文炳也有看错人的时候，只以为你是酒后狂言，没想到你真的暗通贼寇啊。若不是蔡太师的书信升迁了我，也许你还能多活几天。可惜让梁山的贼寇把事给弄坏了，留着你也是麻烦，还是及早上路吧，到了阴间别恨我。哎，武臣小人，我黄文炳不跟快死的人一般见识。传令，法场严加戒备，奸人散开。各军民人等，今日奉旨处斩要犯宋江戴宗，不需严守法度，若有滋事者与宋戴二犯同罪。Come on.
奏。大人，休走了梁山贼寇！休走了梁山贼寇！晁盖来迟，让贤弟吃苦了。宋江以为生还无望，万念俱灰，没料到孟兄大救，又得相见。晁盖在梦中几番与贤弟相聚梁山，饮酒谈笑。兄长义气深重，令宋江惭愧。铁牛，啊，你不是早就要同我一起上梁山吗？啊，快来拜见晁盖哥哥。哎哎，铁牛拜见晁盖哥哥。哎呀，兄弟免礼免礼，你我相见乃是天意呀。 啊幸得苍天有眼，若劫法场有个闪失，害了贤弟的性命，晁盖绝不苟活于人世啊。兄长万不可出此言，宋江无地自容了，小弟今后愿终身陪伴哥哥，你我兄弟再不分离。啊，再不分离。走走，大哥大哥，黄文炳被我抓来了。无耻小人，你也有今日。乱臣贼子，今天没宰了你，是我黄文炳平时最大的憾事。狗官在我哥哥面前还敢放肆，靠不理寡了你。本官没有看错你，天生的一副做贼的骨头，你和他们都是一丘之貉。黄文炳就是个狗贼，拉出去。你就是做贼的骨头，做贼的骨头。大哥，怎么了？大哥，不好了，守外官兵沿路追来了，此处不可久留啊！北上公明哥哥，速速撤离！走，走，快！哥哥小心！快，快走啊！快！水泊梁山方圆八百里，真可谓是海阔天空啊。
就是天下英雄尽数来到这里，也不愁容不下呀。哎，这里有吃有喝，宽敞快活啊，哭便得哭，笑便得笑啊，连天王老子也管不着啊。跟哥哥们在一起，嘿，给铁牛五个县令都不干呐。县令，法场已经非同小可，带到山上调养些时日也就好了。前面是宋公明哥哥吗？兄弟吴用在此迎候久矣。恭迎恭迎恭迎哥哥。江州法场一劫都是吴用军师的神机妙算了。过奖过奖。承蒙军师救命之恩，宋江在此感激不尽呐。宋公明肯上梁山，是我梁山众弟兄之大幸。有公明哥哥在，日后水泊梁山必大兴大盛啊。这据你听算作是愚兄所为，好歹平生只认得一个义字。平生只求与天下豪杰共聚大义，同生共死，肝胆相照，贤弟以为如何呀？公明哥哥，请。一碗酒，可为贤弟解封。公明哥哥，晁盖哥哥曾说，此生救得宋公明，必请他来做梁山第一把交椅呀。哎，兄长，不必刀斧救我性命，如何把寨主之位让与小弟？仁兄长我十岁，你看我无功无禄，在众兄弟们面前，岂不羞死宋江？哎，当初若不是贤弟担那血海官司，救我七人性命上山，哪有今日之重啊？山寨之主本该贤弟来做，有晁盖在，无人敢不服兄弟。哥哥，你再提此事，宋江情愿去死。贤弟，贤弟，请。请。啊，请，请。入座。先敬贤弟一杯。家木，刀兵点水工，这家字头下一个木字，点水旁边一个工字，不就是宋江二字吗？还唱什么？纵横三十六，拨乱在山东，无非说我宋江要造大宋朝廷的反。好哥哥，这正应了上天的言语。
有咱们这么多军马，造反又怎地？宋江哥哥本来就姓宋嘛，啊，如何做不了大宋皇帝？咱们杀去东京，夺了鸟位，不强似在这个鸟水窝里快活，啊！别牛，不得胡说。今日到了梁山，凡事要听晁盖哥哥的号令，不可使你那江州性子再胡言乱语。阁下，你那颗黑头，以儆后人。哥哥，若阁下俺这颗头几时才能再长出一颗来呀、啊？罢了罢了，还是留着喝酒就是了。来来来。贤弟未上梁山时，我日日夜夜不得安寝。如今与贤弟朝夕相处，顿时心里宽敞了许多。可是，前些日子见兄弟心事重重的样子，不知道为了什么。哥哥多虑了，小弟死而复生，一心想用这条命与哥哥做件大事。贤弟说，如何去做？小弟在浔阳楼上酒后狂言，写下敢笑皇朝不丈夫，不想今日当真应验了，一脚踏上了梁山，今日的宋江就不是往日的宋江了。沿山到险峻处修了一串，在愚兄眼里只是同一个孝义宋三了，没什么两样。兄弟请看，哥哥认得我，可不知家中老父还肯认我。贤弟放心，我与贤弟下山去接宋太公。只怕老父不肯上山呢。碍事到如今，有什么肯不肯？江州法场一劫，必然连累家人，我晁盖岂能坐视不管呢？宋江不忠不孝，辜负了老人一片厚望，愧对祖宗，无颜去见家乡父老。哎，贤弟不必烦恼，我这就派人下山去接宋太公，这样贤弟父子团聚，免去贤弟心中的牵挂，与父在梁山共享天伦之乐，不是喜事吗？贤弟尽管放心。爹爹，爹爹，我在哪里？哥哥，把俺带上梁山，自己倒忘了。带上梁山，你不怨恨吧？哥哥，又说梦话。上了梁山，就是落草为寇，成了朝廷的贼寇。你真的不后悔吗？嗯，只要跟哥哥在一起，就快活。一片真心呐、可惜我宋江不才，不能带着兄弟富国安民、建功立业、成就大事。哎，
山上这么多好汉，亲如兄弟一般，怎么成不了大事？铁牛说的有理，我们兄弟一场，若做不了什么大事，宋江愧对养我的家乡父老，愧对铁牛的父母。兄弟的父母现在何处？铁牛自小没了爹，家中只有一位老娘，缺吃少穿的。兄弟何不将老母接上梁山，你我一起孝敬他老人家呀？亏着哥哥还替俺想着。谁人不是父母生养？谁人的父母不盼望自己的子孙建功立业、光宗耀祖啊？江州法场一劫，人人都知道黑旋风李逵，你独自下山多有不便，不如差几个弟兄与你同去，怎么样？人去多了，老娘吃不起惊吓，铁牛一人去接便是。晁盖哥哥说的有理，铁牛独自下山，需依我三件事。别说三件，三十件也成。第一，路上不可吃酒。不吃就不吃。板斧不要带去，免生是非。悄悄接了老娘便回来，万不可声张。哥哥放心就是了。众位哥哥，铁牛走了。此兴亡，众兄弟唯一士卒，亲同手足，无拘无束，真是快活呀！要让梁山兴盛发达，永立不败之地，小弟以为单凭一个义父还嫌不够。以贤弟之见，小弟叫人绣了一面大旗。仁兄，请看，替天行道。小弟有几句话要和仁兄和众头领讲。贤弟，请讲。我们这些人哪个生来就是强盗，无非是奸臣当道，残害忠良，我们才被逼上梁山，不得不反。我等都是有志之士，只是报国无门，又有哪个生来愿做草寇，脸上带着两行金印，一生被世人耻笑。我等兄弟在此共聚大义，并非只为打家劫舍、杀人放火，贪图一时的快活。各路义士相聚这梁山，为的就是除暴
安良，抚国安民，匡扶正义，替天行道。擂鼓，挂旗。梁山竖起这面大旗，天下英雄自会望风而来，梁山定然兴旺发达呀。宋江悬赏10000贯，从贼戴宗悬赏5000贯，第三名从贼李逵悬赏3000贯。不像，不像。哎呀，张贤弟，你在这儿做什么呢？贤弟好记性啊，怎么不认识愚兄了啊？戴宗，哎呀，你这个猪鬼，谁是张贤弟？宋公明哥哥怕你在路上惹事儿，让我下山打探，不见他榜上画着你的头像，还挤着要看，遇上个眼疾手快的，就不怕拿你送了官？哎，凭什么他们的头值50001万的？啊，我这颗头才值3000贯呀！行，走走走走走走。哎，这是我兄弟朱富开的酒店，这里说话不妨。哥哥可好？这位便是李逵兄弟啊！哦，李大哥，久仰大名啊！哦，快请快请！来来来，哎呀。既然是到了自己家里，喝几碗酒不妨吧？啊！宋公明哥哥吩咐了，不许吃酒。哎，自己兄弟家里吃几碗酒打什么紧啊？只要你不说，宋江哥哥不会知道的。拿酒来。一路上缠杀铁牛了。哎，就由着铁牛兄弟吧。哎，好嘞。我说兄弟啊，你休要白天走啊。啊，哎，来了啊！来来来，兄弟，少喝点啊。吃了酒啊，早些歇息。4更上路，趁着小星残月，一直往百丈村去啊。头东大路便是董店村，休走小路啊。嗯，接了母亲，赶紧回山寨，免得宋公明哥哥挂念。你唠叨个啥呀？待俺吃饱喝足，偏朝小路走，天亮便到家。小路多打虫，又有劫道强贼，我怕他鸟帅。谁来送死？你这厮是甚鸟人啊，跑到这里劫道？哼，说出俺的名，吓破你的胆。俺乃黑旋风李逵。懂事的，留下买路钱，便饶了你的性命。不然的话，没你娘的鸟性，谁家的儿子，敢顶爷爷的性命胡来？嗯，好大的胆呢你！吃爷爷一斧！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本以为你有两下子，闹了半天，这般不吃打。爷爷饶李逵一命！你倒嘴巧！哎呦！李逵不敢了，李逵不敢了！你睁开眼睛看看，爷爷才是黑旋风李逵！你竟敢在这里辱没爷爷的名声，正巧落在爷爷手里，来看。
看我不活剐了你！哎，别！爷爷杀我一个，别是杀我两个呀！爷爷杀就杀你，怎么杀两个？爷爷有所不知啊，孩儿名叫李鬼，家中有九旬老母无人赡养，这才嫁爷爷的名声去劫点钱财，我不曾害人，今日爷爷杀了孩儿，家中老娘一定饿死。真的假的？孩儿说的千真万确，一句假话也没有啊，真的。看不出来，你倒是个孝子，如今爷爷也是回家接老娘，若杀一个养娘的人，天地不容。哼，罢了罢了，饶你条性命。谢爷爷，谢爷爷，谢爷。只是从今往后，休要再坏爷爷的名声。小的不敢，小的不敢了。孩儿有眼无珠，爷爷给我一条性命，孩儿再也不敢仗爷爷的名声去骗取钱财了。哎，你这次胆子倒不小，你知道爷爷这颗头值多少钱？3000贯呢。那是啊，爷爷的大名威震江湖嘛，连神鬼都胆怯三分。小人才嫁爷爷的名声去接点钱财嘛。去吧去吧。回来。爷爷看你是个孝子，给你些银子，回去给老娘弄点吃喝衣物。爷爷有事儿还要赶路。谢爷爷，谢爷爷，谢爷谢。这个死鬼莫不是又空手回来了？嫂子莫怕，俺是过路人，肚中饥饿，又寻不着酒食店，俺给你几两银子，给俺做些酒饭来吃。酒可没处买。有饭就行啊，这肚子快饿出鸟来了。客官，一升米够吧？哎，做3升来。哎，好，好。哎，大嫂，有的肉吃吗？哦，等熟了米，我给客官讨些肉来。哎，讨便多讨些来，俺有的是银两给你。哎。闪了腿呀、啊！算我晦气，差点不能和你相见了。为什么？好容易碰上了一个，你猜是谁？谁？真的黑旋风！吃了他一刀。那他如何又放了你呢？我骗他说家有90老母，无人赡养。那个驴鸟还真相信了我，还给了我些银子。我怕那个驴鸟变卦，在银子里歇了一会儿，才敢绕下山来的。刚才来了个黑大汉，叫我与他做些饭，想必就是那黑旋风。没出息的死鬼！那如何是好啊？他如今送上门来，不如弄些麻药放在菜里，待麻烦了他，你我下手谋些金银，神鬼不知。对，拿他的头去送官，值3000贯呢。啊！爷爷送你银子，你却要爷爷的命。爷爷饶命，饶命啊！都是这个妇人的主意。不，爷爷若再留你，天理不容。
此人名叫杨雄，去年流落到此，做了两院押狱兼刽子手，因面皮发黄，人称病关锁杨雄。每次他觉醒回来，一定在兄弟小店里喝一杯。啊，师傅，兄弟，贺启师傅觉醒归来，请到徒弟小店中小酌一杯。来，我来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哥哥朱贵，人称汉地忽略，早就闻听师傅大名啊。好，请。一个小小的押狱，何足挂齿啊！英雄一表人才啊，听令弟讲，更是武艺超群，何苦在这里受屈啊？流落到此，也是迫不得已啊！来来来，啊，干！好好，我本是外乡人，能做个押狱柜头呢，已经很知足了。好男儿志在四方。听说及时雨送功名，在八百里水泊竖起一面大旗，哦，招贤纳士，汇集天下豪杰，替天行道。英雄何愁没有用武之地呀？自幼读书习武，一心报效国家，只是时运不佳，啊，还没想到落草为寇呢。英雄不见，如今朝廷闭塞，忠奸不明，有志之士报国无门，倒不如去梁山与众好汉共聚大义。英雄若有心，小人当以相见。这位兄长说的有理，不过报，知府差小人唤押狱回衙，有人告梁山叛贼黑旋风在沂水县杀人放火。哦，快走，告辞了。娘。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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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铁牛回来了。铁牛，你真的是铁牛？娘，娘，您不认识铁牛了？铁牛。铁牛，铁牛，娘，铁牛，娘，铁娘，娘娘，您的眼睛怎么了？娘，娘，您摸摸我，娘，娘为您把眼睛都哭瞎了。娘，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娘以为你早就不在人世了。儿啊，儿啊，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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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您别哭了，娘，我这不是挺好吗？娘好想你呀。娘，娘，俺这不是挺好吗？娘，您摸摸我。让娘好好摸摸，哎哎，让娘摸摸，哎，好好摸摸。儿啊，哎，这些年你都在哪儿安身呢？娘，娘，您老不知啊，铁牛如今做官了。啊啊，哎。那帽子上的翅子有这么老长，重的枝压铁牛的头啊，还有那官服上的花花，铁牛都不认的。我儿，我儿当官了。当官了。有钱了。有钱了。我儿如今当了官，
吃喝穿戴都不愁了。不愁了，不愁了，娘，我这不来接娘一块享福去啊，睡热炕头，吃白面馍馍，一日三餐。我儿铁牛出息了。娘，您老的眼看不见了。这如今的铁牛啊，再不是以往的铁牛了。哎，娘，您信得过铁牛啊？娘，这就跟我走吧。娘信，娘信呐，铁牛出息了，娘跟你走。哎，等你哥回来，商议了再走。哎哎，等他做什么？娘，娘这就走，我背着您来。娘，娘，哥哥。回来了，你又回来干啥？多年不见，又来连累人。你不知道，如今呢，铁牛做了官，特来接俺的。娘，你休听他放屁。当初他杀了人，叫我披枷带锁替他受苦。听说他又闹了江州，上梁山做了强盗，官府正赏钱3000贯抓他呢。哥哥不要急躁，不如咱们一块上梁山，大碗喝酒，大块吃肉，大秤分金银。一同伺候老娘，岂不快活？宋公明哥哥待我胜过亲兄弟呀！你跟他是亲兄弟，要我做什么？我告诉你，我饿死也不做强盗。铁牛，走，跟我去见官。你们可是亲兄弟呀，还要吵？铁牛，你快走！娘，你快走！铁牛，走！你快走！你快走！别连累他，快走啊！走，走，走！哥哥，哥。好，我敌不过你。我叫人来抓你。